睡着了吗？还好，这次我等到了你成功入睡。晚安，做个好梦。是有什么心事吗？还是最近压力比较大？那我唱歌给你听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还喜欢吗？你呀，想听我说什么？你先好好休息，我们明天见。你生病了吗？要不要紧？需要我去看你吗？我说，我在担心你。祝你快快睡着，做个好梦，明早起来一切照常，晚安。就睡着了吗？挺好的，希望这次的梦像你描述的一样美好。那么晚安。